故鸦皮定力自昏，犯者反省复悟怠慢，眼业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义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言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闻道明冲，晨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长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自成无习暗示无期，26慎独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，万类香港以忠以诚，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一生洁清，民不桑茶直不进账，大宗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鱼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淡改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刻足替己，黄香省亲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娱亲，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侍卫效忠，同气连枝长枕大辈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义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少不灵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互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交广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离世，志同道合愿地道弘，军人城中国有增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兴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虚言胆诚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常有未真，指今时古业今业古人，举世奉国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，日夜朝朝勤
昏朗朗，千城不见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功在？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节首呼一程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以道，自大自刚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历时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舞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主精工何同印证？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修己严厉，丝毫不苟便发言行。是切或戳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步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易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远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。唯独无气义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灯。清斋勿呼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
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陶兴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为玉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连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信于孔师廷，前信玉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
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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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师领任各位前贤们，后学就学习在这里，谢谢感恩，晚安哦。感谢阿钱领任。感谢花莲的领任慈悲，感恩各位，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。大家晚安，晚安。再见哦。何梅切前贤晚安，黄希烈前贤晚安。陈领任呢？晚安。洪领任晚安。点传师晚安。前贤晚安。不闪了，晚安。咱也袂记一日啊，有送拢袂记一日啊。
记伫摆干呢讲。还袂食饭，我袂去吃啦。